初恋无敌啊，金小贝这死定了。真的，我觉得小贝他挺好的，但是我老板我特别懂，他是不可能选他这样的。金小贝追他退去，你知道他等不到你来，自己跟警察喝，一边喝一边哭，每天想想办法呗，你帮帮他，就帮他走出阴影。我没有阴影，我也不是什么小弟弟。小贝，喝。哎，这样你还跟他喝？你别管，你不懂男人，陪你啊，陪到底。什么男人啊？哭鼻子、喝醉酒就是男人呗？从来不觉得哭鼻子就不是男人，真正的男人想哭就哭，想喝就喝。高论，我特别认同你这个态度。但是吧，就是刚租这个房子，信用卡又停了，这个。哎哎，兄弟，嗯，这么有钱人，没关系，我不后悔。这一生做过的所有的事儿，我都不后悔。爱上铃木，我也不后悔。17年算什么呀？从一生的角度来说的话，这连半马他都算不上。太不后悔，不后悔。喂，小贝，我跟你说，你别做过分的事情，我绝不饶你，听清楚没有？放心，我绝对不会再做任何过分的事情。我只觉得这是我爱情马拉松的第一步。